有请主持人赵川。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《爱情保卫战》，看看今天请来的几位老师是谁。他们是著名节目主持人周群老师，欢迎；著名作家陆琪老师，欢迎；著名节目主持人莎娜老师，欢迎；著名节目主持人严品宏老师，欢迎。我们来看看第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，各位请看。在他眼里，我做什么都是不对的，处处挑剔我。他一不高兴就直下处子，我们都认了20婚了，他现在又要。他根本就没把我和孩子放在心上，总是一副无所谓的态度。我就想2个人好好过日子，希望他不要再无理取闹下去。有请男嘉宾吕先生，44岁，来自安徽，私营业主。有请吕先生。尤女士，33岁，来自安徽，无业。有请。欢迎2位啊！你们俩可以啊？离了几回了？离了2回。离了2回，复了2回。对。现在你又想离，是吧？你们那结婚证、离婚证都留着呢吗？啊，都在啊，因为复婚的时候他就要离婚证呀。啊。看看啊，为什么离啊？家务就是忽略了一点，就是没有及时干。买东西也是为了家里面，我不是为了我个人买东西啊。那你买的也不是生活必需品啊。我们家的锅，什么电饭煲、炒菜锅，加在一起有几十个。光一个那个炒菜的锅，他买了7、8个。关键是他不会做饭。那个锅我就是旧锅不想要了，就想买一个新锅，也没什么问题。你一个锅你用一辈子啊，你用它炒菜炒一辈子啊？难道你用每个锅热出来的外卖味道不一样吗？不一样呀，你用一个旧锅烧菜，对吧？你心情跟新锅就不一样。烧菜啊，我听你先生说是热外卖，对，热外卖啊。对啊，在家平时他不烧，我就点外卖，就热外卖呀。热外卖你热菜也要心情好呀。你想你用一个新东西再热菜，那心情就好了。那花点钱买的锅也不算什么呀。洗发水一买几十瓶，你觉得你那个头发能洗得完吗？这是哦，还有这个鞋子，不加。这个鞋子是打折的时候为小孩买的，就在那囤着呢，等他合适了就可以穿了呀。那小孩脚他是天天长的呀，你买那么多，他真正的能穿几双呢？是不是？下面是洗发水是吧？洗发水还只是一小部分，柜子里面还有，当时没有派全部。哦，天地精华什么玩意儿？矿泉水。那下面是什么？就是每天拿的快递。我买洗发水是因为就是超市打折的时候我就去买了，便宜啊。不是。这是什么 ？iPad mini 啊，这是一次性买的？不是的，它是什么情况呢？出新款，它无论在这之前那个，哪怕用了1个月，只要有新款出来，它必须要去买新的。这很正常，谁都喜欢新的东西呀。我以前买的，我内存小了，我就想换一个内存大的，不很正常吗？这也花不了2个钱，几千块钱，又不是买不起。你毕竟我们俩有2个小男孩，他们以后长大用钱的地方多。我们现在虽然条件要好一点，但是我们要为他们以后做考虑，是不是？哪有你这样花钱的呢？我怎么花钱了？我花的钱我就是为了省钱呀。那买洗发水就是打折啊，打折才买呀。说洗发水，咱们说为什么每次出新您都买？旧的不想用了，你用了就时间用长了不想用了。然后就因为这个离婚了是吧？对，就是因为他酒喝多了数落我这些东西，就离了。谁他提出离婚？我提的。他说我这个不好那个不好，我还跟他过下去啊，肯定要离啊。你就同意了？当时我也生气，我也在气头上，就同意了。后来呢？后来离婚了吗？他也没找过我，我父母劝我嘛，讲他身上的优点。我想想也是，离婚嘛，给小孩影响也不好，我就又找他复婚了。离婚多久复的婚？大概半年吧。咱往下听啊。第2次为什么离婚啊？后来复婚了嘛，就很快就生了第2个孩子。然后呢，他
不当对我不上心，他对孩子也是一样，他对孩子也不好，孩子生病了也不带孩子去看病。什么叫不带他看呢？他不就过敏吗？那时候小孩脸上、身上都长一块一块红的，就是好可怕。就是我就讲要赶紧到南京去看，他不愿意。因为我们马鞍山也有3甲医院啊，为什么要到南京去看呢？我肯定是要到大城市去看，对吧？小孩生病了，你不到大城市去检查？哎，马鞍山也挺大的啊，不要说家乡的不好啊。没有不好，就是你想啊，生一个病肯定到大城市大医院检查。去没去吧？放心，去没去？去了，我一个人带小孩去的。你干嘛去了？他不去。我就认为他是小题大做，一个很普通的一个常见的过敏。不是要到省会城市才放心吗？再说去南京也不是很远啊。是去南京不远，有一次小孩普通的感冒，我说我们就在我们本地医院看，他不干，他讲我无论如何我要把他带到南京去看。我们马鞍山离南京是近，那你有没有想过，你开个车子去高铁站，你从高铁站坐到南京，再从南京坐地铁还要倒车，一看个病一整天时间全部给耽误了。那为了小孩付出这点时间也是值得的呀。小病你干嘛呢？怎么是小病呢？这病没有小病，这小病不看就发展到就很严重了。他就是怕麻烦嘛，不想去。还有什么呢？还有多呢，他就是对小孩不上心，无所谓的，对，就觉得哎呀都是小问题，都是小事。我听明白了。后来呢？咱们直接说为什么离啊？后来我给小孩报了早教班，又报了别的兴趣班。他知道了，非要我把那个学费给退掉了。你那个是叫报班吗？那时候老大才上1年级啊，他一个星期起步5、6节课，给他安排的满满的。平常放学了还要去赶兴趣班啊，星期六、星期天一点时间不留。那现在哪家小孩不这么学啊？现在不能输在起跑线上，人家在学，我们也要学；人家不学，我们就更要学。你就是舍不得在小孩教上投资。那你考虑过小孩的感受呢？他知道什么？他的人生就是由我们来给他规划，我让他学什么，他就要学。那小孩就要不断的学习呀。你想过他们能接受得了吗？怎么接受不了呢？你天天学，天天跟他讲，他自然而然就会知道啊。那上次老大星期天不想去上游泳课，在家装病，后来给他妈知道了，我的乖，那就是家庭战争，吵了一天。跟谁吵？也骂我们，讲我什么帮儿子骗他们，又讲小孩跟老大讲，1个月之内不会给你看电视，那个小孩给他搞得天天哭哧哧。那肯定是，那他不想上就不上吗？那小孩说，哎，我今天不想上学了，难道就不去上学吗？那肯定是不行了。这个学习的事情必须要，我让他学什么，他就要学什么。不就学个游泳嘛？这是欺负孩子吗？你这是？这怎么欺负孩子呢？这游泳多好啊，在水里面自由自在的，多舒服啊，对吧？你会游泳吗？我不会。那你凭什么教孩子游泳啊？因为我小时候我家人没带我包呀。如果我家人带我包，那我现在还要感激他们呢，对吧？是。就是因为我家人当时没钱，现在有这个条件嘛，肯定就要给他学啊。不，好，学习问题不讨论了。就因为这个事儿，你们俩离的婚吗？啊，就为了这个离婚了。啊，游泳？谁提的离婚？我提的呀。你又提离婚了？啊，对啊，这个他小孩教育上他都舍不得投资，对我也扣，对小孩也扣。好，我就离婚了呀。同意了？不同意一刻不得。离了多久啊？这次离了1年多吧。这次离的时间长一些。又回娘家了？啊，回娘家去了。又把俩孩带走回娘家了？都带走了，肯定都带走啊。后来为什么复的婚呢？后来嘛，我父母就劝我。我父母没劝吗？我肯定是讲我父母的好处啦。哦，那我父母就一点对你不好。正好父母就劝我嘛，就是讲孩子都大了，就是也没什么大毛病，叫我就是复婚。小孩也是想叫我们和好啊，然后我又去找他，就说要复婚。你又同意了？同意。哎，你这媳妇儿这么闹你怎么老还同意呢？毕竟有2个小孩啊，那我就想算了吧，我就同意了，又同意了。没有，他同意了是同意跟我和好，不是同意跟我复婚。我看你那个上面不是有结婚证吗？啊，对，后来是我逼着他去复婚，他和好不复婚，那怎么和好呢？对吧？那肯定是要打结婚证才行啊。那不是也打了吗？哎，我强迫着他去的。
听说现在又要闹离婚是吧？啊，对。离婚是你提的是吧？也是我。你想第3次要离是吧？对，他没离成，他不同意。这次他不同意了。啊，这次为什么要离啊？这次主要是他的原因。我们这次不是又复婚了吗？我想随着孩子一天天长大，他也一天天这个岁数也要往上涨。我想嘛，你肯定会跟以前不一样了。哪知道呢？这次回来以后变本加厉，钱是一分没少花，还学会乱投资的，也不知道被谁忽悠的，投资25万。我是想为家里面挣点钱，你天天讲我不挣钱乱花钱，我不是想证明给你看吗？我的出发点是好的，就是想挣钱呀。你一天班也没上过，你一点社会经验都没有，你怎么有这个勇气去做的呢？投资它就是有失败的，那不可能所有人投资他都成功了，都挣钱了，那人人都投资去了，这就有风险嘛，这风险就给我摊上了呀。那你有这么大的事情，你最起码要跟我说一下吧。我这投资是跟你说，你还让我去投资吗？那我肯定想挣了钱以后，把钱放在你面前，我再告诉你。你永远就是这种，永远不会有错的时候，你错都是对。好，这个你投资失败，你跟人发什么脾气？你要离婚，对不对？不是。不是因为我学习不刻苦啊，是因为家里面条件不好，没有继续往上上呀。你我都听不下去了，你知道吗？对小孩。这什么妈呀？你这是。对小孩就是要严厉呀，我家的孩子就要门门优秀，品学兼优。他2次考不好，又能代表什么问题呢？就不能要有这种态度呀，就要端正学习态度。你看啊，让孩子出问题的教育方式你全都有了，每次考试考第1。是啊。攀比，别人有的你得有。这有这条件，为什么不攀比呢？对，现在的孩子要什么就得给什么，因为我有条件，全都是错误的。你会害了孩子的。怎么可能呢？现在大人都攀比，别说孩子了。是，所以你攀比吗？肯定呀，肯定要攀比，跟别的家庭比呀。比什么呢？你拿什么比呢？你比什么呢？跟不如我的人比呀，对吧？你说这心态啊？欺软怕硬嘛，你有点闹太作了。哎呀，我就听到孩子那儿，我有点激动啊。一个要离，一个不想离，但这个婚姻里面确实有很多的问题，你们帮帮吧，好好说说他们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这位女士，我不知道你平时跟别人沟通的多吗？还是说你在家里只是围绕着孩子，并没有出去跟别人说过你们之间的问题？但是如果我是民政部门的人，我真的有点上头。你俩一会儿来，一会儿回，一会儿又来，一会儿又回，太冲动了。事实上，我现在发现先生已经冷静下来了，即便是女士这么说，他都说我就不离。可是且用欣喜的这种心态去爱，我看不到你作为母亲妻子，你对爱人和孩子有那种欣喜之爱，可以接纳他身上可能不完美但是依然可爱的部分。我觉得这是你最大的问题。事实上你如果坚持离婚，我不劝你，因为你的个性很难改，你不觉得自己有问题。但是我建议，如果你离婚，俩孩子给他好吗？也许他在你眼里是不成器不争气，但是他可以给孩子一个很快乐和健康的心态，健康比成功重要的多。我也是妈妈，我会知道这种利害关系你对孩子的伤害有多大，所以及时的想到自己的问题，注意分寸，把握分寸，好吗？来，陆琪老师。雍女士啊，你知道为什么我们在这儿很难跟你沟通？因为你以为自己还是个领路的人，你在带领着一家人，带领着孩子往前走，你不知道你走的路是不对的。那很简单，首先第一个，你有什么害怕和恐惧的事情吗？你告诉我，你怕什么？你什么都不怕。你看，就是我内心是毫无恐惧的。正常人内心恐惧嘛，比如说，哎呀，我就害怕我要离了婚，那个他不愿意跟我复婚了怎么办？我就怕离了婚我没有经济收入了怎么办？我就怕离了婚之后我一个人照顾不了孩子怎么办？你没有这些恐惧的，说离我就离，孩子我就带走。对，就是这样。对呀，就是这样。每次都这样。因为你内心没有恐惧，因为你不知道什么是怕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你觉得你快乐吗？不快乐。你觉得你孩子快乐吗？你觉得你老公快乐吗？你全家都不快乐，
对呀。请问你在带领这个全家在干什么？为什么你会搞到一个全家都不快乐？如果你觉得自己样样都对的话，就是因为他们自身的原因，不按我说的去做呀。为什么你也不快乐呢？因为他们不听话呀。啊，那你为什么你离了婚之后你还是不快乐呢？对不对？你看不到你自己身上的问题。当你内心发现我对这个世界毫无恐惧，我什么都不怕，然后我又搞得身边的人没有一个人快乐的时候，你要认识到这一点，你走的路是不对的。这是说你的。第二个，我要说你，我不认为你一点问题都没有，我认为你是有问题的。为什么一个跟你在一起的人会变成这样的性格？你有没有责任？你自己想。也有可能是我关。对呀，他为什么会毫无恐惧？他为什么那么多年还是没有任何的成长？为什么他和社会脱节到这种程度？为什么？你是不是也有责任？家庭成员任何一个人落伍，所有人都有责任。所以，当妈要学会当妈。如果你内心没有一点点不安全感，不觉得万一我孩子没有教好怎么办，始终觉得我是对的，你这个妈是不会当的。当老公也要学会当老公。如果你当了一个老公，你家庭里面成员所有的人都不快乐，都没有成长，那你这个老公也是失败的。一个家庭里面没有任何一个人是容易的。就这样，谢谢。哎呀，谢谢陆琪老师。女士，当你的孩子太痛苦了，当你老公更痛苦，你还不觉得自己身上有问题？孩子身上起红斑，去查一个过敏源就可以了，任何一家医院都可以查，你为什么非要到南京去啊？那肯定是想让他去大的医院放心啊。这个时候再折腾孩子去那么远的地方，万一会发生更多的危险呢？你没想过吗？当妻子的，您连饭都不会做呀？孩子吃过你做的一顿饭吗？拿锅是来热外卖的，我真的是第一次听说，还买7、8个锅。因为不同的锅热出来的外卖味道不一样。然后您还站在这儿大言不惭地说孩子要考第1名，你对你孩子和先生所有的苛责根本不是为了他们好，是为了满足你自己的虚荣心。因为你瞎攀比，你觉得爱孩子方式就是给他买好多好多的鞋，好多好多衣服，别人家孩子有什么咱们就得有什么，别人家孩子报10个班咱们报12个，这就是你对孩子的爱。对呀。我告诉您，父亲是天，母亲是地，天地宽阔而万物生。父亲是笔，母亲是墨，笔直墨浓而画一心。所以父母的样子就是孩子未来的样子。谢谢。好，谢谢莎娜老师。很少在这个舞台上看到戾气如此之重的女性，可能生活中我们都也极难见到。其实我听你一直咄咄逼人，声调无比的尖锐，一开始我是愤怒的，后来我真的觉得这个人好可怜，一点没有自知，一点没有自省，一点一点把你的家庭逼上了绝路。你看看你今天得到了什么？你以为孩子穿一双好的鞋就能弥补你童年成长没有漂亮衣服的遗憾？你以为孩子考了第1名就能弥补你没有受过高等教育的缺失？不能，那是你的人生路，你的缺憾只有通过你自己的内心才能弥补。如果你真的想要好的生活，想要幸福，想要快乐，想要爱，自己去做呀，把自己做好，而不是逼孩子去成为你想要的样子。你这一生做的唯一的值得让你庆幸的事儿，就是遇到了一个傻老公，居然能容忍你如此不明是非的做母亲、做妻子。其实你已经拥有了很好的人生的基础，一个周而复始让你离来离去，又还留在你身边的男人。如果你真的不珍惜，变本加厉的去折磨这个家庭，去让这个愿意为你付出一切的丈夫最后心灰意冷，你什么都得不到。所以我是希望你今天来到这里别白来，去听听别人怎么说，看看真正一个快乐成长的孩子应该具备的是什么。请你睁开你的眼睛。先生，其实大家都在说女士有问题，她确实有问题，但是我觉得你的问题一点都不小。
你好歹是自己有社会经历的人，他这能把孩子带好吗？你不自知吗？对于你们的夫妻感情，你太懦弱了。你明明知道好的方式是什么，却一味的纵容他。所以如果先生你意识到这个是问题，你又不愿意把这个家庭搞得支离破碎，你得是这个家的领头人，你得是这场婚姻的领路人，你得是孩子的先行者，你要担当起这个责任。实在不行，他回娘家，你带着2个孩子好好过，你看他回不回来？他不回来，就是他不值得成为这个家庭的女主人。其实能说就这么多，如果你们今天能够看到问题，愿意发现问题去解决问题，我还是希望你们能好好过。如果不能，先生，争夺抚养权，自己带着孩子，你有经济能力，有教育孩子的能力，到时候哭的是你啊！谢谢。好，谢谢杨老师。先给你道个歉啊，对你态度不好，就站在我这位置上面，应该是不要发那么大的火气的。所以我必须就态度问题跟你道歉，但是确实没控制住。我之所以说要法庭上让他去跟你谈离婚的问题，知道是为什么吗？我特别想知道你心里怕什么。后来我发现你这个都不怕，这个就让我们觉得特别恐惧了。在这个问题上，我跟陆琪老师是一样，你会特别恐惧。我就想知道，就是当你儿子不敢回家，在隔壁楼道里背着书包哭，你听到这一幕的时候，你心里不难受吗？不难受，我一肚子气，没考好还有点哭，太可怕了。所以这就是最可怕的。你一点敬畏之心都没有，你真的不害怕孩子出问题吗？孩子由我来教育是最好的。哎呀，不是你不害怕他们出问题吗？怎么可能？以我这种教育方式是最好的。哎呀，行吧。那个，我就一个建议，好不好？从今天开始，对成绩的要求稍微放松一点，更多的来关注一下孩子对爱的需求，好吗？接下来进入真情60秒。我们毕竟经过了10年的风风雨雨，现在小孩也渐渐长大了。我希望你能为我们这个家庭，能为2个孩子改掉你的脾气。我希望我们能好好的生活，你不要把我们的婚姻看作一场儿戏。你就是对我不上心，教育孩子的方面呢，也不跟我站在统一战线上，跟我唱反调。教育孩子，我们俩意见要一致。你平时也不管孩子，教育方面的事情就要听我的，你不要跟我唱反调。我们要意见一致。哎呀，你先别要求他，咱们说夫妻之间达成统一，前提是不是基本认识得对啊？如果是错误的统一，那不是把孩子害了吗？你要允许你的孩子不能考第1，你要允许你的孩子懦弱偷懒，你要允许你孩子身上有太多的不足，这才是你爱他。那我想问，他考不了第1名，你还爱他吗？喂，那我的孩子考不了第1，还是我的孩子吗？我问一下，如果孩子说我的妈妈就不是很优秀，我也不希望她是我的妈妈。你这个妈妈，你身材也没有其他的妈妈好，你长得也没有别的妈妈漂亮，你也没有别的妈妈温柔，那你还是我的妈妈吗？你的孩子如果这么说，你会难过吗？我觉得你刚刚这个话特别刺耳。你的孩子就一定要特别优秀，要出人头地，你的老公也不能够比别人差，你所有的一切都把希望寄托在别人身上，你呢？你有想过你吗？我是不是比别人足够优秀？我比别人更强，比别的妈妈更具能力，我会给他们衣食住行安排的特别好，我买10个锅，因为我10个锅我都会用。你是这样的吗？你好像也不是，所以你凭什么要说我的孩子如果考不了第1，他还是我的孩子吗？那你的孩子就可以反问你，我的妈妈都不会下厨房，那她是我的妈妈吗？我的妈妈也没有上过大学，她是我的妈妈吗？我不知道你哪来的自信，说实话，我可能会俗气一点，我觉得我坐在这儿，我比你年长几岁，可能比你经历多一点，我应该比你自信吧，但是我没有这个自信。我常常会问我的孩子，宝贝儿，你的妈妈有时候
做厨房的事儿做不好，整理家也不行，你会把妈妈跟别的妈妈比，你会觉得心里有点失落吗？我特别感谢我的孩子，我的孩子说没有啊，妈妈，我觉得你很好啊，虽然你这个不会，但是你会别的，我觉得很好，我特别感谢我的孩子。我所以也希望你这个妈妈能够告诉孩子，孩子你可能没有别的孩子那么好，你可能没有考第一，但是妈妈一点都没有减少对你的爱。我不明白你为什么会这样，我真的不明白。多可怕你的思想！别那么想好吗？回家，不管你和老公的关系怎么样，好好学会疼爱你的孩子，给你孩子空间。当老公的有点作为吧。咱今天不说离婚的事儿了，您的性格我们拦不住，一会儿这个门开，你愿意改变自己的方式，你就从门里出来；你不愿意改变，你可以离开。先生也很简单，咱们不说离不离婚的事儿，你愿意为这个家庭多承担一些，主动的担起一些孩子教育的担子，您就出来；您要不愿意，您也别出来了，好不好？谢谢你们两位，请回，请回。请开门。我俩认识1年多了，慢慢我觉得他真的是不靠谱，总是给我带来各种各样的困扰。我其实真的不知道我哪里做错了，我一直觉得我是一个热情又正直的人。他在外面又能吹牛又能揽事，没有他办不了的事。其实我有好多事情嘛，都是出于好心，他应该对我多一些理解。有请这对嘉宾，有请。男嘉宾米先生，23岁，来自山东，银行内勤；女嘉宾王女士，22岁，来自山东，化妆师。有请。你今天是来诉苦的是吧？对。诉苦的目的是什么呢？我跟小米在一起很久了，然后慢慢的发现他是一个特别好面子的人。好面子。在外面跟谁对他印象就不是特别好。就觉得做事不靠谱嘛。对。再说了，后来不也是去你家道歉了吗？哎，你还好意思说呀？我爹本来气儿就消的差不多了，然后又看着他提溜着东西来我家拜访，就觉得哎，这孩子可能挺懂事的吧。当天晚上就给他做了菜。然后又倒上酒，他一喝酒就上头，又开始跟我爹吹了。说啥呀？说什么2年之内要在我们那儿市中心买一套100平的房子，再加上一辆40-50万的车，风风光光给我娶进门。然后我爹一听就觉得，好处欢心嘛，我有什么错呀？然后我爹就觉得他特别不靠谱，就想让我俩赶紧就掰了。你这么年轻，怎么2年之内就买那么豪的豪宅呢？还有车呀？你哪儿？你怎么做呀？我在想别的办法赚钱。什么办法呀？目前还没想到。对呀，那你干嘛跟我说这个呀？就太能大包大揽了，太能吹嘘了。对你对我当时想的就是讨事欢心嘛，因为我觉得老年人都喜欢听这个。谁喜欢听这个？你喜欢听吧？你也不想想后果。傻小子！所以你爹就撺到你们俩分手了是吗？对。然后吧，他诓完我爹，诓我的事儿也很多啊。有一次吧，我跟他那帮子兄弟一起吃饭聚会，然后因为没有见过嘛，他得跟兄弟介绍我，然后说着说着就说到我的职业了，哎呀老洋相了，哎我对象是化妆师，给一些明星化过妆，还有一些电竞圈的职业选手，他就有个朋友呢，就是电竞迷，一听来劲了，哇，给电竞圈职业选手化过妆，然后就问我，就说能不能帮他弄个鼠标垫，我当时就在犹豫，我说该怎么拒绝才能不尴尬呢？然后他呢，这时候也来劲了，直接说：“哎呀，没问题，就包在我们身上就行了。”我当时你说我直接拒绝人家也不好吧，然后让他面子上也挂不住。我当时不就寻思你给人化妆，你签个名这不小事吗？说句话的事。你知道我有那能力吗？而且最后他弄到了，你知道吗？他弄到了，现在这是干嘛呀？你知道我费了多大劲吗？我找了多少人吗？我是他们的化妆师，我又不是他们亲密好友，我让他们干啥就干啥呀。那一开始我也不知道啊，我寻思你给人化过妆，那就能说上话，你要个签名照咋了？哎，反正我就说你以后答应别人事儿，你能不能之前先问问我呀？
然后还有一次，他一个兄弟结婚，正好就定在一个大日子了，结婚很多。然后死活找不着化妆师，就问小米说：“你看你对象可不可以给他化个妆？”小米连问我都没问我就给答应下来了。然后回家以后跟我说这个事儿，我当时就心想坏了，我已经预定出去了。不是，人家是在年初跟我说的，年初跟我说我要说小半年之后的事，你怎么能被定出去呢？那人家小半年之前都找不着人，我就一定就是没有事儿吗？他说我哪知道啊，你小半年之后的事。你有什么资格做他的主？你告诉我。我这不寻思，你还振振有词的在那儿说这是小半年。我那朋友还跟我说多给他600块钱，我一想这不好事啊。啥好事？你得我想替他赚钱的。我跟你说，主持人，我理解这个。我最后也没赚着那600，最后怎么处理的是这样。最后是不是也有化妆师给他化妆了？是不是？是啊，我自己倒贴的钱呀，我又自己倒贴了好几百块钱给他找的化妆师，然后给他朋友化妆。那是不是咱这个忙帮人家了吧？那你他需要化妆师，咱是不是给他找着了吧？对不对？这结果都是好的吗？你替他钱你给人了吗？给人姑娘了吗？没有。给呀。不替人挣钱的吗？人家还倒贴钱，这臭小孩，你说气不气人？这就是他坑你是吧？对。不是你别光说我没办成的事，你能不能说说我办成的事？哎，你还好意思问呀？上次就是我特别喜欢的一个明星来我们青岛那边开演唱会，但是那个票就不怎么好弄嘛。我一开始寻思问他能不能就是帮我弄2张票呀，一开始没抱多大希望其实，但是吧，他过了2天跟我说票已经弄好了，哎，你知不知道我当时那个开心？完事。你知道那票多难弄吗？我帮你弄好，不是我很厉害吗？啊，确实弄到了。演唱会当天拿票一看，我在这一头，小米在那头，我俩是这么坐着的，分开了跟异地恋一样。演唱会你看了吗？我是想跟你一起看呀，你是不知道林俊杰在台上唱，我就在底下，我觉得我命好苦呀，我觉得他唱的那个失恋的人是我吧。我那朋友他是2张票一块卖给我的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根本不知道那2个票不是连座的，等我拿到票的时候，我也不知道这情况，但是寻思那既然拿到票了，咱不能不看，不能看呗。我跟你说，他就经常是答应别人的事儿，但是他还答应过谁的事儿不办啊？对，有一次还是聚会，我跟我闺蜜坐一起，我俩小女孩家的聊个镯子吧，哎呀，她也能掺和上。我是干这个的呀，我之前做过那种珠宝销售嘛，我了解这一块儿。你才干了多久呀？我干了几天，我也比你们专业吧，我觉着。行，那最后呢？他当时是这么说的，哎，我一眼就能看出来这个镯子值多少钱。我朋友一听来劲了，他说那多少钱你说吧，这是我朋友送的，我也不知道多少钱，就说差不多8、9千块钱吧。结果我朋友当时就把镯子取下来了，就撂着说，要不你帮我卖了吧，毕竟你谁能想到他朋友送他的镯子，他立马取下来卖了，谁能想到啊？然后呢？接着讲，我不能不接吧，是吧？然后我接过来了，我说行吧，我给你想办法卖了。我回去一问。这镯子就值2、3千块钱，我不能给他卖了，中间的5、6千、7、8千我自己添吧，没办法，我整钱放这儿了。但是我真没想到他朋友真能把镯子摘下来给我。那现在这镯子呢？还给他朋友了。最后我朋友问我，就是说镯子卖出去没有？我就当时心里老尴尬了，我就说没有，那镯子给你吧。哎，我朋友嘴上说没事，但是我心里就特别，哎，我都不知道说什么。俩要面子的孩子，他总是有这种小事跟我生气，你说真是。哎，他不仅诓我爸，诓我朋友，诓完了我还连我家狗都不放过。怎么个意思啊？又是他朋友，家里有一条边牧要配狗，我家狗正好是一条边牧，然后他就二话不说就答应人家了，说给我家那个狗配。你凭什么呀？我当时没想找你家配的，我那个朋友啊，他跟我说他家狗要配种啊。我寻思，哎，能帮忙吧？我找各种人，到最后也没找一家边牧的呀。我寻思他家不有一条吗？正好配了，我就拎着去了。拎着去之后，他不给配。他还是个孩子，他该童年经历这些吗？人家多大年纪了呀？你配一条怎么了？再说又不是不给你什么东西。不是你问的那小狗愿意了吗？对呀。问过吗？他主人同意啊。你问过谁是他主人啊？谁是他主人啊？我朋友他主人同意了呀。不是人家的狗啊。我的狗，他的主人没同意啊。我把他说服了，他狗不就，人家同意了吗？最后还是没说服，没办法，我只能就自己那个去宠物店还花钱弄。你说他本来帮我一下忙的事儿，他不帮，还让我花钱。
那你可以跟你朋友说没找着吗？你怎么跟你朋友吹的牛啊？我说没问题啊，这事就交给我身上行了。哎呦我的妈呀！行，你爸的这个眼光，你要相信长辈的眼光，他是不会看错的。确实差点踏实。你们俩其他的相处好吗，姑娘？就其他相处也没啥的，反正具体就这些事儿吧。哎呀，主要就是他太能吹了，而且总是喜欢大包大揽，完事最后还要我给他处理烂摊子。听明白了，就是你还是抱有幻想，希望他能改呗。对。改了还想跟他好呗。对。虽然他现在坑了你爹，坑了你，坑了你家的狗和你的朋友，是吧？哎，对，全坑了。行吧，就差我妈了。哎呀，那咱妈被坑也就不远了。来，接下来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我问一下小伙子，你刚刚说你在2年之内要买房买车。这似乎在我们听来就觉得有点匪夷所思，因为我们都是从年轻过来。我觉得2年别说，有一些人啊，